阿雅农场的一天，摘取青香蕉，修理坏掉的自行车，在森林里生存，做美味的烤肉。清晨，从扫荡农场开始，看着成熟发青的香蕉，阿雅摸了摸软硬度，刚好合适，砍下整颗青香蕉，放在地上，继续环视一周农场，观察植物的生长情况。看到快要压断的香蕉树，赶紧用树根支撑。番木瓜和菠萝蜜都生长得不错，阿雅满意的扛着香蕉回到住所，一个人也吃不完，索性就先让城里人先尝尝鲜。掐头去尾后，沿着树干将香蕉一扇扇分离开来。打包装箱看似不多，但一箱也没有装完，最后2扇只能先套上绳索，方便携带。推来已经年过半百的自行车，还来个原地掉头，龙头两边各挂1扇香蕉，后座装上没有50斤也有30斤的香蕉。刚走一步，轮胎就泄了气。阿雅一脸惆怅，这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，找来打气筒给轮胎打好气。本以为只是太久没使用跑完了气，可还没动，轮胎就已经干瘪下去。这么多香蕉，阿雅也背不动，只好拿出工具箱，自己动手丰衣足食，撬开自行车的外胎，翻出包裹的内胎，端来1盆水，再次给内胎打满气，在水中寻找出漏气的地方。用粗砂纸打磨漏气的地方，滴上胶水涂抹均匀，贴上补胎贴片。怎么拆的就怎么装回去，自行车再次制冷起来。阿雅试了试，感觉不错，最后给链条保养一下，收拾好吃饭的家伙。看着似乎要下雨的天，阿雅临时决定不出门，将青香蕉全部挂在门前。也快到做午饭的时间，取1扇香蕉，在水中加一点盐，刮干净香蕉的表皮。最后刮成薄如蝉翼的香蕉片，清洗干净过后，在碗中倒入白糖、红薯粉和水，加入香蕉片搅拌均匀，在锅中加入清油，将香蕉片炸至两面金黄。隔壁家的小孩都馋哭了，嘎嘣脆牛肉味。阿雅边炸边吃，吃完油炸食品，阿雅得保持身材，戴上手套，拿上镰刀，就在农场里开始消耗卡路里。下午，阿雅和狗子在森林里生存，民以食为天，狗子在旁边磨爪子。阿雅不是在吃，就是在做吃的路上。等火充分燃烧的时间，阿雅就在旁边收集搭建烧烤架的材料，一头削尖，再做一双超长的木签。狗子在旁边睡得很安详。炭火堆烧的差不多，阿雅在两边支起烧烤架，串上猪头肉，人不大胃口到不小。烤肉的时间，阿雅把玩着狗子，等待时间总是很漫长，阿雅只好翻转着猪肉，使其更快的成熟。等烤肉外焦里嫩，开始享受美食。似乎想起旁边还有宠物，于是和狗子一起享用。